两艘万吨大驱忽然现身在万纳度，跑得很远哎。对啊，这个两艘军舰，而且还是大驱嘛，大驱来到这边，澳洲方面没有公开任何周边海域消息，这是代表说什么意思啊？这个神出鬼没，忽然说来就来，澳洲很有压力。他任何航行，尤其两条大驱啊，它的战力很大，它的垂发系统很多，它是攻击力很强啊，它有点什么味道，抄你后路啊。你在日本演习说，我跑到澳洲去，你不是 AUKUS 吗？是，对不对？你在我家演，我在你那边演，你怎样？就我跟你讲，演习就是表态，一方面是解放军的训练，他们的老大不是讲了吗？你要打什么就有什么，有什么叫训什么，训什么叫打赢什么。现在这种演习都在展示说我可以打赢，我可以变成联合演习，我也可以单独的出手，所以演习的味道很多。对，是看被威胁的国家你心里怎么样感受。遇事无关的时候，哎，他看哪里去关我什么事？是啊，对不对？台湾老百姓说你看哪里关我什么事？但是你是澳洲人呢，哎，你开到我这边干嘛？你又不是来一个友好的敦睦演习啊，对，对不对？对，所以这些问题就是双方，我要刺探你的雷达征收，那么你在刺探我的什么什么，都一样。你说日本跟美国演习，加拿大、德国这些船来干嘛？其实是增加主办单位很大的困扰，语言不通，战法不一样，这个能够编成一个联合的队很困难。任务怎么分配，纯粹就是个海军大拜拜嘛。我跟你讲，在二次大战里面，德国是没有办法要用意大利这种部队，但是又不相信这部队，经常拖累他，叫他在守旁边，结果旁边被人家打穿。哎，有的时候是还要去救，还要去救，有时候勇猛多不是件是好事啊。所以其实他可以只有跟英国的部队勉强可以做联合作战，是，对不对？你其他的部队，你像我讲嘛，澳洲不是每次派兵吗？是，只能挖地道。对，好，可是帅将军，您刚刚讲哈，就是说大拜拜归大拜拜，可是美国海军现在要重启他们 HVP 海上测试跟研发计划，电磁炮现在是觉得是讲很好用，这个是个趋势，成本也比较低，对，好处多多了。现在中国大陆早就已经有了，美国现在发现这个东西好用啊，好用。你想我们传统的炮，是把炮弹塞的炮筒里，对，后面那么大一包炸药，对，那一包炸药才能把炮弹打出去啊，白白那一块棉布做的那个，你想想看，它爆炸的时候对炮管是不是有很大的寿命有问题啊？对不对？而且这个炮弹在前面出去的时候啊，它是有膛线的，膛线是干什么？要摩擦这个炮弹让它旋转，所以炮管有一定射击的次数，多了就不行了，现在用电磁电浆触出去了，炮膛没有磨损，对，炮膛没有受到压力，它完全被磁力弄出去，最可怕的是它的初速很高，初速很高就射程很远，我们一般传统的火炮20公里30公里是打到40公里都不得了了，那个炮啊可能用不了几百发就要报废的，它这个无限用啊，是，而且可以打到90公里啊，最起普通的也打80公里啊，而且它因为速度快，对，就可以说我瞄哪里打哪里的时间就缩短了，不像我们有时候跟电视转播，那边嘴巴在动，我们还没听到声音，听到声音已经下一句了，对，现在它速度快，对，瞄起来就方便了、以前打仗要瞄前置量，你飞机这样飞，我要瞄这边，你飞到这边要打上，那现在快直接瞄。所以这个炮是未来海军主炮的主要趋势，主要的趋势。实弹射击一下子来这么多个地方，有辽宁、浙江跟广东，10月24号、25号有，然后呢，就26号是没有，但是有27号凌晨0点到24点，就是24小时都有这样的警告，所以呢，都是禁止船只驶入。哎，我想请教一下这个将军啊，为什么是这么多地方，而且他还跳开了26号，用这样的方式在演练？因为他是针对美国跟日本搞的利剑演习。美国跟日本花了动员了45000人，对，30条这个10条船，
370架飞机，嗯，这个算是一个规模不小，联合演习，在日本海，比2022年更大的一次。对，在这里演习，中共哪里说真的演在我家门口演习啊？那我就搞实弹演习。实弹演习有什么好处呢？我随时在演习高兴的时候，我宣布我的飞弹要打哪里，船只禁止进行。是不是有点干扰人家日本跟美国演习的味道？嗯，那时间完全创局嘛。嗯嗯嗯。中国大陆是24号、25号，对，27号三天。是。美国是23号到25号。嗯。那跟你是不是重叠？26号中间为什么停一天？嗯嗯。看你美国演习以后的态度啊。对不对？是。那我看你的反应了，你是离开还是怎样？那不行，我27号再来一次，因为演习，我宣布这几天演习，我还可以次序宣布我飞弹的着点啊，飞机的巡航点啊，会不会跟你冲突啊？这就有点在搅和的意思了。哦，你要跟我真的真兵相见吗？我是实弹都准备好了，所以这个东西是针对美国跟日本的演习的一个相对应的活动，可大可小。哦，是大，我就把导弹东风，在试射区域标在日本海。是小，我就在你附近有军事的活动，甚至有侦测船、电侦机，甚至于有实弹的攻防在这边搞搞，这个都是一个很直接的较劲儿的，不是那种嘴巴宣布啊，你演你的，我演我的嘛。是。这次这个利剑演习啊，2年1度，而且它是从23号持续到11月1号。那么呢，它在这次呢这个演习当中，诚如刚才帅将军所说，它集结一共45000人，日军出动的较多，美军出动的较少，但是美军也有12000人以上。这次不仅是美日两国，那我们也看到根据资料他已经提到了是在日本周边的海空域以及基地登场，那主要其实集中在日本的九州，还有包括像石垣岛、冲绳一带。那么这次呢，美国空军大约有6架 F-22 隐形战机都要出动，这还是头一遭，并且还有它是以新田园为据点的训练，还有能短距离起飞与垂直降落，大约有6架 F-35B 隐形战机也会参加。好，看到这边，这次显然摆出大阵仗。而你知道，其实这个委员啊，不是只有美日两国，包括加拿大、澳洲，或甚至还有更多的国家都要共同来参与。当然，各有方式是不同的。我想请教您，那您怎么看这一次利剑25剑指谁呢？怎么大家都喜欢取利剑？大陆也叫利剑啊，他们也叫利剑。不过这个看看热闹啦，因为他的主轴的演习区域在日本海，虽然也有一些这个琉球附近呢也帮忙做，但毕竟不是主场，主场是在日本海。日本海啦，要给谁压力？要给俄罗斯，要给北韩压力。日本海离中国距离蛮远的啦，但不管如何，这个他也可以随时跑到这个，比如说东海附近啊，或者宫古群岛旁边啊来做演习啦。那我们只是说，就这样子啊。虽然40艘演习看起来是规模很大，可是如果靠近中国的沿海，大概在1000公里内，不要说40艘啊，400艘都很难生存。因为中国就占了一个地理优势嘛，补给的优势嘛。像俄罗斯哈，这个要是导弹哦多发射几颗哦，后面就运补了，就很辛苦了。这对中国一点都不辛苦啊。是啊，比如说我一个导弹的系统有8连装，发8颗打完没有啦。像以色列8颗打完，对中国这不是问题啊，他仓库一大堆运的都有啦，因为他补给占的优势。是，你美国没有这个优势啊。你要靠日本补给吗？日本现在这些方面 也比较弱项啊，所以对中国是不构成任何威胁，但在秀肌肉给中国看，我还有8块肌给你看看。
今天最后呢，还是要由秦教官再次的跟大家推荐这个非常好用的产品，我自己也很喜欢，它就是 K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系数的凝露，非常的清爽，而且呢，这抗紫外线非常的有用，欢迎大家能够多多的利用我们的中天快点购平台来选购哦，并且还可以打 CTI 798 CTI 798，我的推荐代码可以享有额外的折扣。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乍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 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